现在要教学数据机，当开关会有时候会发生这个开关啊，这个开关按压的部分它会卡，好像会卡，就是说它按下去就会弹开，造成数据机一下电源开机一下关机。现在教大家如何解决这个问题。首先就是要准备一支10字起子，这个大小就可以，还要准备一瓶真车油。真车油在小北百货可以买一瓶，好像10元而已。好，准备这2样东西准备好了之后，首先拿起一支起子，然后我们这时候要拆数据机哈，数据机后面4个角角都有那个螺丝的位置，把它转开。其实不用转到全开，它那个它有时候只是那个固定而已。转开，然后转到之后它可以拉开为止。这种。还是拉不开，再转。刚开始转太久没转的话，它转比较久。然后转开之后呢，它可以搬开，下一次不行再多转一下。好，搬开，还是不行再转一下。再转还没开。螺丝掉，通常都会有2颗而已，它只属于1个地方。好，转开了，我们看它再开就长这样，然后不要拉太大力哦，那根是天线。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，来这个位置，它数据机是这样嘛，它插电在这里，然后后面网路孔，它在插电这个位置，我们看这每一个三角形的这里，我看三角形，我们将真车油滴在这三角形内。真车油，真车油滴到三角形内，然后按压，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东西在摆动，然后一直滴油，然后继续按。然后这时候可以把数据机的电源插上去，然后按看它会不会灯就亮了，它不会自己熄掉，就是固定起来。嘿，然后那个再给它关掉，电源再拔掉，继续挤真车油，到开关试起来，那按压都很正常的时候，再给它关掉拔电，然后再把它锁起来。啊，对好，那它这边要对齐，这边要对齐，对齐，然后再压下去，这样就关起来了，然后再把它螺丝这2个锁起来，就完成了，就完成维修了。以上教学分享给大家。